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蛋。上次打邪教死掉了，没注意到邪教来。他们速度比较慢，然后结果很快就到了。反正现在我们3个人啊，他们应该有绷带才对啊。有，他们绷带复活我。好了，我现在已经复活了，做我平常做的事。刚刚是被邪教打死，现在被打雷死，现在换打雷把我劈死了，然后我又复活了。射手邪教徒，bro， 我就是很雷吗？好像真的很雷我又发现第3个人不见了。好了，我又复活了，邪教又来了，跳上去，我又掉下来。哦，有了。然后大家可以加我好友啊，账号 YUKK1104。YUKK1104，等一下，这是邪教吗？邪教可是我没有毛，哇嘞，打！我走位，我在进打会死，好可怕！像枪射死了，我拿起来邪教给你。火快熄灭了，真的假的？火焰熄灭，你已不在安全。培根头又把木头丢进去哦，看他丢什么？捡个树苗。我饿了，营地也废了。胡萝卜，吃一下，补一下血。那这个拿去煮好了，把它拿去煮。我久久不常使用锅子我煮完，培根头把我饭抢走。再煮一煮，快死！死了，这车12秒。快点！快死了！热身术，3、2，活过来了！存活30天哦。已经是只剩我一个人了。然后我也快饿死了，拿一下绷带，不然我现在血只剩1滴，先把它填满好了。医疗包吗？拿个医疗包治疗，绷带跟医疗包都先拿着。怕等一下快死，手电筒也快没电了。烤好的鳗鱼。这是要干嘛？做日常，放树苗，我又饿了，怎么办？我嘞，等一下，完嘞，生物燃料处理器。等一下，我已经开始饿了，怎么办？快点绷带！快死！医疗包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吧，拜拜。
哦，完结篇也太快了吧，2集而已。